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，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看今天小苹果给大家准备了什么好看的、好玩的呢？相信呀，小朋友们都认识这个超级飞侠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展示这几款超级飞侠。看，还有我们的小飞侠。看到了吗？首先呢，我们看这一款黄色的。这个黄色的呢，看到没有，小朋友？你看它的眼睛是朝这边看的，对不对？还有嘴巴。我们看这个门可不可以打开呢？这个都是打不开的，看到没有？你看，跑得还挺快。黄黄的、黑黑的眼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一款红色的。红色的眼睛正在看着我们，对不对？你看，这两个眼睛正在看着我们。你看，还有小嘴巴在这里，这一个在这里，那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看这个红色的，这个门可不可以打开呢？也是不可以的。你看我们两款的超级飞侠是不是完全的不一样呢？对不对？看到没有？你看它的后面是不一样的。你看，小朋友们是不是很不一样呀？你们有注意到吗？看到没有？两个超级飞侠的嘴巴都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两款小的超级飞侠。我们这小的又有什么不同呢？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粉色的超级飞侠小梅。葡萄、香蕉、红苹果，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苹果。看今天小苹果给大家准备了什么好看的、好玩的呢？相信呀，小朋友们都认识这个超级飞侠，对不对？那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展示这几款超级飞侠。看，还有我们的小飞侠。看到了吗？首先呢，我们看这一款黄色的。这个黄色的呢，看到没有，小朋友？你看它的眼睛是朝这边看的，对不对？还有嘴巴。我们看这个门可不可以打开呢？这个都是打不开的，看到没有？你看，跑得还挺快。黄黄的、黑黑的眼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一款红色的。红色的眼睛正在看着我们，对不对？你看，这两个眼睛正在看着我们。你看，还有小嘴巴在这里，这一个在这里，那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看这个红色的，这个门可不可以打开呢？也是不可以的。
你看我们两款的超级飞侠是不是完全的不一样呢？对不对？看到没有？你看它的后面是不一样的，你看，小朋友们是不是很不一样呀？哎，你们有注意到吗？哎，看到没有？两个超级飞侠的嘴巴都是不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哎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两款小的超级飞侠。哎，我们这小的又有什么不同呢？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粉色的超级飞侠小梅。